有没有听过一个传说？如果有一天找到了一朵红花，在它枯萎之前把它埋到山里面，会发生很神奇的事哦。再见了，我的孩子。很烂呢，下次掰一个好一点的故事好不好？真的有很神奇的事啦。对我而言，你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存在。其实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事也就如此，我觉得未来应该是要靠自己掌握的。如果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事，不就不有趣了吗？以后我应该也可以像你一样自由自在的生活了，对吧？谢谢你让我有个地方待着。我希望我们不曾认识彼此。